男孩打开冰箱，随手拿出一瓶水解渴。怎料陪了他5年的旧冰箱门把手突然失灵，连机身都开始摇晃不稳，门把手也掉在地上。男孩和冰箱对视了一眼后，把掉在地上的门把手捡起来看了一眼，就放在一旁的桌子上。随后转身往门外走时，手里还拿着一本杂志，上面正是今年冰箱的最新款型。此时冰箱满心都是恐惧，他怕自己故障缠身会被主人随手丢掉，拿出以前和主人一起合拍的照片，看了一眼后贴在自己的胸前，随后做出了一个痛苦的决定。他慢慢挪出家门，漫无目的地走在街头，路过家电店，里面的新款冰箱光鲜亮丽，看到他老旧发黄的模样，纷纷投来嘲讽的目光，笑他过时又没用。旧冰箱把头埋得更低，越走越绝望。一不小心被一辆疾驰而过的汽车带走了他的照片，也带走他半生的思念。好在那张与主人的合影还在。转头又看见街角被遗弃的破冰箱残破不堪，吓得他连忙跑开，怕自己也落得同样的下场。而此时男孩回到家后，发现旧冰箱不见了，瞬间情绪崩溃，拿着合照出来四处寻找。转头又问旁边的冰箱，却遭到冷眼，只有一个心地善良的小冰箱偷偷告诉了他方向。旧冰箱躲进废品站，看着合照回忆起过往的点点滴滴，越想越心酸，抬手想让照片随风散去，打算就此认命。这时一只大手稳稳接住照片，男孩终于找到了他，询问冰箱为何离家出走。冰箱指向男孩口袋里的杂志，男孩拿出杂志给冰箱，说自己只是去买配件，从来没想过换掉它。误会瞬间解开，随后把新配件按上，一人一机重归于好。我们总爱用眼睛看到的假象自我内耗，却忘了长久的陪伴从来无关新旧，只在于是否真心珍惜。